头顶上不舒服啊，那个摸着飞行器，晃晃晃晃，晃晃晃晃晃晃，在原地，地球啊，在原地地球在这个飞行的是个喷着火啊，喷着火啊，但是它发出的那个它用的核动力啊，抖动肯定，很明显啊，它的飞行器抖动很明显。根本没法同外星人的飞碟比，外星人的飞碟可以非常非常安静啊，但是它就是核爆炸嘛，利用核爆炸的核反应获得能量，在推然后因为那抖动厉害，摩擦厉害嘛所以这推动摩擦抖动引起的痛所以核动力引起的那个飞行的抖动很明显应该来说是核爆炸核爆炸，炸一下动一下，炸一下动一下，炸一下动一下子，炸一下动一下子，这抖动非常厉害，抖动非常厉害这个头顶不舒服，胸部也不舒服胸部也不舒服，抖动很厉害，抖动很厉害的和这个频繁的引起咳嗽这个星期解没开了解没开了好。中午的被球员敲这个，敲这一节咳嗽原来很多的因素积到一块好，知道了，知道了，